各位好，这里是袁飞。我也是 GMR 赞助联赛中国区的原运营负责人。那么最近也发生了一些事情啊，想必各位可能有的知道了，有的也不知道。我不再担任 GMR 中国区联赛的运营负责人了。主要原因呢，是因为数日前当我和我的字幕组成员还在忙于这个 GMR 新沙地赞助赛的这个字幕工作的时候啊，我们发现我们已经无法登录 GMR 的中国区账号了啊，是突然发现的，没有任何预兆啊。然后在当时啊，整个组就乱了，在一片混乱以后呢，我们就尝试了一些，比如说改密码呀，或者是一些试着什么人脸识别之类的方法去登录，但是发现全都没有办法登录。当时我就好慌呀，我靠，这个没有什么预兆的，对吧？这让所有人都感觉十分诧异啊！难道账号是被盗了，还是怎么样的啊？又或者是什么样的想法？我们当时都是这么想的。然后大概过了1个多小时、2个小时啊，一条新的公告啊出现在了 GMR 的新运营动态里面。宣布这个 SHZ 和这个犬仪成为了新的 GMA 成员，然后并且将会担任国区未来的管理。这件事情我们所有人之前是完全不知道的，后来问了犬仪，他也是刚刚知道这件事情会负责国区的管理。然后后来我们看账号的登录 IP 是美国，然后又跳到了江苏啊，那就证明其实 Dune 应该是找了一个商业运营组来对这个公号进行运营啊。因为这一切太过突然啊，所以即使是我们看到了公告，我们也陷入了很长一段时间的莫名其妙和一头雾水当中。很快啊，然后大概也就过了一阵子吧，就有人来特意通知我们啊，说 GMR 官方，也就是 Dune 目前所管理的 GMR 公司已经与 B 站达成了协议，然后收回了账号管理权，并且将派遣更为专业的运营公司来进行一个代理运营。然后当时就想啊，当时我第一反应啊，说好嘛，原来是戈尔巴乔夫一日体验卡，对吧？这种被哭爹他的感觉啊，这一般人还真没什么机会体验啊，对吧？这个西逼哭爹他的感觉，确实啊，感受了一把。后来我们试着用邮箱、Facebook， 还有很多的各种渠道去试着联系 Dune 和有 GMR 相关的人，但是得到的结果均是没有回复。以此啊，我们彻底丧失了 GMR 的账号运营权。我们呢，也就像一块被扔掉的旧抹布一样啊，甚至没有得到一句相应的感谢。其实我们大家都挺心寒的啊，因为对吧，我们给你忙了4年，你连一句谢谢都不说，就把我们直接全都踢了。但是这并不是最逆天的啊，但是最逆天的事情在后面。很快走马上任的这个新运营组啊，就是先是立刻消除了中国社区的粉丝群的 QQ 号码。随后呢，又开始逐渐的删除曾经 GMR 中国区运营组员们投稿的翻译专栏以及相关的原创作品，包括一些曾经 F1啊、弹珠 M1 相关的，以及各种相关的同人作品都被专栏作品都被删除了。这也表明了 Dune 一如既往与粉丝割裂的行为啊，这并不意外啊。在2021年之前，就是 GMR 全盛时期的时候啊，就是说 GMR 那会儿是有一群优秀粉丝组建的 GMRC， 就是 GMR Community， 就是 GMR 委员会，负责这个视频制作呀、音乐制作、赛道设计啊、图像绘画、还有同人创作一些事情，并且以此构建了一个相对完整的 GMR 世界观以及优质的视频创意还有质量。他们跟我们一样，也是保持热爱、心系社区，也同样不求回报。然后2021年Dune 啊也是对，没错，因为 GMRC 不肯受它的控制，变成它的盈利工具，而把他们全部赶走。其实当时还有更深的内幕，但是其实 Dune 要求的特别逆天啊，然后 GMRC 的人肯定不干，因为这对于社区没有任何好处。然后他还说出过什么不听我话的 GMRC 就不是 GMRC 的之类的暴论啊。在当时的一些 GMRC 成员就跟我说，就是说他们那会儿已经解散了，他们那会儿已经被迫解散了，然后就跟我说我们的结局在那会儿估计会跟他们一样。当时我也就听一句嘛，反正但是我也想过，我们最后可能就是这样的下场。后来在那段时间啊，然后在 GMRC 解散之后啊 ，GMR 就像无头苍蝇一样撞了一段时间，那段时间视频质量和播放量直线下滑，这让Dune很恼火。他觉得并不是自己的决定出了问题啊，他
他不肯承认自己对于粉丝社区的蔑视导致的这一切。他随后组建了一个拿临时工资的 JMRA 作为 JMRC 的临时代替，并且将那个 JMR 以公司的形式进行了创办啊，并不是曾经的工作室的形式。然后大概在 JMRC 被迫解散1个月之后吧，他主动联系了我，然后还主动给我加了微信啊，因为他原来来过一次中国，他注册过一次微信，所以他就把他微信在推特上发我了。然后他来找我的理由很简单啊，是为了国区收益啊，这个也很直，上来就是要钱。主要因为我们之前是跟 JMRC 的负责人 Makeus 进行联系啊，我们曾经在国区举办过一次非常成功的 AMA， 因为他是粉丝社区负责人吧，他来这里解答一些中国社区粉丝的问题啊。那个时候那场活动办的还是挺好的，各位如果还能翻的话，可以翻到那个时候的动态记录。然后，所以说啊，那个 Dylan 直到自己没钱花的时候，才会想起国区的存在来。不过我们那会儿第一次交谈其实是不怎么愉快的，因为那会儿他刚把 JMRC 解散，然后我跟 JMRC 的人关系非常好，而且大是大非嘛，大家也都懂，对吧？究竟谁做对了，谁做错了，一眼都看出来，对吧？谁是魔怔，谁是暴论，这一眼都能看出来。所以我坚定地站在了被抛弃的 JMRC 这一边。而他呢，那个时候就满口暴论啊，说没有 JMRC 我们可以发展的更好种种。不过即使交谈不太愉快，当我给他打钱的时候，他还是满口谢谢啊，显得有种川剧变脸的味道啊，就是真的川剧变脸。在这之后，我们就继续经营国区账号啊，然后不分昼夜的制作一个个的视频中的中文字幕。即使在很困难的时候，就是包括我桂月或者是一些组员的退出啊，一些组员去忙学业了，组里的人力捉襟见肘的时候啊，也是有桂月啊、SW 之类的副组长帮助组里面工作的难关，也从来没有让大家吃过隔一天的肉，对吧？都一般最晚也是第二天下午考完。大概是这样，对，一切都是自发的。粉丝社区内的活动呢，也在逐渐开展，然后包括一些什么抽奖活动啊、猜排名活动啊，还有一些等等的节日活动都在有序的开展。然后桂月发起的这个弹珠购买行动啊，也挺成功的。桂月所心，他组建了一个弹珠购买群，然后因为那会儿要下订单嘛，就是耶利他需要一些 Hazers 的弹珠，然后但是少了，但那个弹珠厂是不做的，所以我们靠中国粉丝的力量凑够了这个敌营的最底画，然后并且订购了一批黑泽和树莓的弹珠给耶利送过去了。现在大家在比赛里面看到的这个观众席上的这个树莓和黑泽，应该都是我们的那一批。其实我这些天呢也在反思我这4年做的事情到底有没有意义。对吧？4年前我挺惊叹于耶利的才华还有创意，于是把 JMR 带到了中国，建立了官方账号的同时呢，又创立了粉丝社区，还有烤肉组。我们这4年举办了无数的活动，也和大家共度了很多欢乐的时光。但是现在都随着资本上的进入变得荡然无存。也许他们确实找了一个还挺专业的，就是这种账号运营机构吧，可能是他们自己谈好了。但是我看过最近的账号运营的回复啊，都是一些虚假的问候，还有一些引流一般的说辞。如果拿来类比的话，就是给人一种直播带货的这种尴尬感。这必然不是我们这些粉丝社区的成员想要的东西，这让我很多时候不由得想我的付出到底得到了什么，对吧？我忙活了4年，最后的结局是这样。当然，其实我们本也没有想得到什么。我和我的团队带来了种子，我们把它播种、浇水，对吧？看着 JMR 在中国的体量越来越大，然后这颗果子长出来了，对吧？红彤彤的，长得越来越多啊，然后我们却被告知啊，说你们可以滚了啊，这个东西不是你们的，这个东西是我们的啊，现在我们该到我们摘果子的时候了。虽然说这么说也没什么问题，但是对吧？谁会这么做呢？纵观现在的账号新运营组虽然说有些掩耳盗铃的在删除一个个我们曾经的专栏作品删掉粉丝社区存在过的证明，但是他们终究不可能把之前的所有作品全都推倒重做，曾经的一个个活动印记全部抹除，这也就是我们存在做的印记。回首往事，我们相信我们会为此而骄傲，对于弹珠运动的热爱。但对于 Dylan 这种比犹大而过之不及的小人，我只能给予他最高的蔑视。
自它的商业化改变以来 ，JMR 从工作室变为了公司，一切都向前看。但似乎视频的数据是越来越差，当时丁很急啊，开始四处寻找问题，不肯承认是自己的决策对粉丝社区的不尊重导致了这一切的发生。曾经有很多优秀的创作者站在这里可以为他所用，但他却选择毫不犹豫地跟社区割裂，把一切专业化，这无疑是令人费解的，对吧？一个社区的创作者在自己的粉丝社区里面天天被骂，乃至被自己的粉丝群 ban 掉，这个怎么想都是这么怪的。就像当下的国区啊，他觉得 JMR 的视频在中国播放量越来越低，肯定是我们这帮老逼灯的运营组的问题。那不如联系一下商业公司，把我们这些老灯全都换掉，对吧？也不用打招呼啊，省得我们在闹事。其实我们根本没有这个想法。至于粉丝社区啊，谁在乎？很明显，他并没有从2年前的这些事例吸取到任何教训。丁在这3年之间啊，他找过我3次，无一例外全都是为了钱，我也都给他了啊，我也一分不留，对吧？我也不求。他这最近一次他联系我是3个月前啊，他和我说现在 JMR 出现了一点资金问题，急需资金周转，我尽快把所有的钱都打给了他，然后留下了20%的钱作为备用资金以及活动的宣传资金。他当时跟我的原话说啊，他说你真是个英雄啊，对，这是原话。后来我们没有再进行过任何交谈，然后在3个月后啊，他把他口里的英雄当做垃圾一样扔掉了，然后我们的故事也就这么结束了。其实吧，随着我和我的团队成员日渐的学业压力以及生活压力的增加，我们本来就有退休的想法。其实只要对吧，他派来的新组啊或者什么的来好好的跟我们沟通，给予粉丝社群一些尊重，然后架好沟通渠道，以及有一个比较完好的对接手续，对吧？你好歹发条动态说感谢一下前字幕组的运营工作，然后怎么样的，这个都是最基本的事情吧。我们会很高兴的把这个位置让出来，然后给后人管理。但是现在这个新组上来的做的逆天事情，大家也都看到了啊。非常傲慢的直接空降入场，把账号拿走，然后随后扫除一切和人民大众的联系。其实纵观历史啊，做出这些事的人都是些什么小人，自己心里对吧？大家心里也都清楚，对吧？大家都读过历史啊，这做出这些事的人，最后也都没什么好结局。忙活了4年啊，最后是这种结局，你说我后悔吗？我肯定多少后悔啊，对吧？我后悔为这种家伙工作了4年。你好好你辛辛苦苦的劳动成果，对吧？就这么给人拿走了，那你搁谁不气啊？但是现在其实回过手来看看啊，看看自己创建的粉丝社区，再看看自己和自己的团队，让很多人感受到了弹珠运动的快乐。其实我心情最后再想一想，也没那么差。就像之前我们前几天，我跟前 JMRC 就是被刺过的 JMRC 的前成员 Mesp 曾经跟我说不管他们做什么愚蠢的事情，一切都是踩在我们构建的土壤上，在我们的遗产上进行的。虽然说把自己的劳动成果作为别人的基石多少有些不爽，但这依然是一种莫名的成就。我不知道现任的 JMR 国区未来会发展成什么样子，但是就目前起手来看的3个操作，一个是在未通知的情况下直接把原运营踢走，还有一个是删除 JMR 中国社区的 QQ 群号，然后还有一个是删除曾经社区和曾经字幕组翻译创作的专栏。这3个操作其实已经挺逆天的了，这让我以至于对这个账号的未来抱以悲观的态度去看，对吧？毕竟正常人谁会这么做？你不管是哪个国家的人都不会，只要是正常人都不会去这么为人处事。最后也说了这么多了，我想感谢一下社区内的一直支持我们的粉丝，以及一直以来和我并肩作战的字幕组组员们。没有你们 JMR 达不到现在的高度，也没有那么大果子让他们摘，对吧？明天的太阳依旧会正常升起，傲慢的巨人也终会有付出代价的那一天。我不会要求各位抵制JMR的视频，因为弹珠和运动员们是无罪的，有罪的只是某些把他们当作盈利工具的做出蠢事的家伙。不过还是恳请各位在未来在享受弹珠运动的快乐时，不要忘记这些曾经在背后默默为之付出过的人们。
好，那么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啊，也希望也十分感谢各位看到了这里来听我讲完这个故事。不过这其实并不是我们的告别书啊，其实在结束了字幕组和运营的工作以后，我会继续以粉丝社区吉祥物的一个身份来跟大家继续站在一起，对吧？哪怕说官方对我们没有一丝一毫的尊重，那么我们，对吧？总是要有人带着骂回去的，对吧？弹珠虽然要看，对吧？但我们还是要有表达自己想法的权利和一个可以自由讨论的社区啊！一切都是为了社区服务，这才是弹珠运动的初衷和起因。当他脱离了社区，他其实就什么都不是了，他只是一些冰冰冷冷的小玻璃球。但是当他拥有了社区，他们才拥有了一个个的名字，拥有了一个个的代号，拥有了我们所热爱的队伍，拥有了这一切。言尽于此。那么让我们在未来的日子里面再继续好好相处吧。那么这里是袁飞桑，感谢各位看到这里，我们未来再见。